我是湖南的，怎么了？听说你们湖南很落后，没有信号还不通车。谁说我们湖南落后？谁说我们湖南没有信号？我跟你讲，我们湖南呢，连那个山洞里面都有5G信号。虽然我们湖南很多地方不通车，但是呢，我们经常都不坐飞机，就算去街上买把5毛钱的青菜，都是坐飞机。对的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湖南落后？你是不是不看新闻联播的？你们有没有听说过这么一段话？要想过得好，就往湖南跑；要想过得顺，就来湖南混；要想长得美，就喝湖南水；要想长得帅，就吃湖南菜；要想啥都有，就喝湖南酒。宁要湖南的一张床，也不要北京的一套房；宁要湖南的一棵树，也不要上海的大街。靓仔，我可以嫁你们湖南吗？那肯定不可以啊！还想嫁我们湖南？没看过新闻联播啊？一个字，绝！嗯。